就在本月初，美国媒体又向外爆出了一个重大消息 ，SpaceX 公司朝着军事化方向迈出了决定性的一步，新增加了一个星盾部门。该部门的对标客户呢，正是美国国家安全机构，当然呢，也包括美军所属的五角大楼。而这也就意味着美国将继续推进太空军事化计划，甚至已经开始在太空埋雷了。今天大兵就带各位看一看什么是星盾，它比星链又有哪些升级，未来的作用又是什么？话不多说，咱们直接进入正题。在12月3号，美国 SpaceX 公司突然向外公布了一项全新的业务，即星盾计划。该计划呢是专门为美国政府、国防以及情报部门提供服务。根据该公司所透露的信息，星盾将为政府客户提供地面与太空服务，初步合作项目分为地球观测、安全通信以及有效载荷托管3大部分。虽然在此之前该公司没有提前宣传和预热，也没有任何推广和营销，就连马斯克也没有为这个计划发一条推文，但是毫无疑问的是，星盾已经成了世界各方重点关照的对象。那么与之前已经投入使用在俄乌战场上广受关注的星链相比，星盾又有哪些变化呢？首先来说，或许是为了维持星链民用技术的定位， SpaceX 将星盾在名义上与星链进行了划分。两个计划的主要区别在于，前者的主要用户是商业机构和普通消费者，后者则是专门服务于美国政府。但显而易见，星盾依然是星链的一部分。新公布的星盾计划虽然是以维护美国国家安全为重点，但仍然是基于星链的技术和生产线，并且与星链通信兼容，利用星链的卫星星座，星盾能够为美国情报机构、国防等部门提供数据加密传输、战场信息感知等一系列服务，尤其是在战场卫星遥感信息获取、战场高通量信息传输等方面提供的支持。这是此前美军一直欠缺的，可以极大增强美军的通信中继、侦察遥感、导航定位以及精确打击等作战能力。根据 SpaceX 公司所公布的信息，星盾显然是基于星链 2.0 的平台，未来呢会搭载专用的载荷，也就是军用级别载荷。而值得注意的是，星盾计划公布的同时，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批准了 SpaceX 的第2代卫星发射计划，预计未来将发射多达7500颗卫星。相较于第1代的星链，这批卫星呢会有3个明显的特点。其一，覆盖面更广，数量更多。第1代星链才3500颗，这次呢直接翻了1倍多。其二呢，规格更大，功能更复杂。新卫星并不是单纯的增加数量，而是增强了它们的任务执行能力。其三呢，是使用客户不同，更加偏向军事化用途。星盾未来开始运作后，将服务于美国安全机构和军事部门，也就是说，这批新卫星必然会朝着军事化方向去发展。另外，在体型和重量方面，相较于真正服役的星链 1.0 和星链 1.5， 星链 2.0 的卫星会更大，重量甚至超过了1吨，使其拥有了更大的载荷。按照马斯克此前的说法，星链 2.0 的性能将会有着数量级上的提升。现在只需星链 2.0 的发射载具，星链开发成功。目前呢，星链2大关键技术已经取得了突破。世界最大推力火箭猛禽已经发展到了第2代，多次静态点火都表现得十分稳定。至于火箭回收技术，在猎鹰9上已经成功进行了100多次，算是非常成熟了。其回收机械臂和发射塔也进行了多次测试，之后呢，无非就是做增量，满足星舰3500吨级起飞和回收的需求。按照马斯克的计划，星舰将在今年进行首飞。目前呢，根据 SpaceX 官网上公布的信息，星盾之后呢，为美军提供的3项服务中，通信服务算是星链的老本行了。众所周知，在俄乌战争期间，乌军便大量使用星链系统进行通信和信息传输。有消息曾称，前线乌军每天使用的流量超过了7000G。对此，俄军恨得直咬牙，却毫无办法。也就是说，星链抗干扰和保密能力是经过战场检验的。至于星盾，它的通信服务应该和星链没有太大区别。原因是星盾虽然必然会升级安全通信，但是应该只是在延迟、传输宽带以及安全性上有所提高。之前星链受限于技术水平和卫星规模，通信服务能力有所欠缺。未来随着星盾使用更大更复杂的卫星，其通信传输能力会有质的提升。这些配置会优先服务于美军方面，以此快速提升美军的信息化作战能力。而且这是很难从地面上切断的。
此外呢，就是托管负载业务，同样是一个带着军事色彩的概念。相较于使用自家专用系统的星链，星盾未来会兼容第三方负载的接口，可以搭载不同用途、不同类型、不同厂家的载荷。毕竟各国的政府和军队不可能只向 SpaceX 采购卫星子模块，星盾将为这些部门提供价格低廉且安全有效的搭车发射服务。现今还不清楚美国会如何解释此概念，但是能够确定的是，美国在发展太空武器，这一点呢，五角大楼也并未否认。如果美军将太空卫星变为未来武器的一部分，通过加装类似于激光武器之类的小型装备，必然会在太空层面上产生巨大的威胁性影响。不过呢，真正值得注意的是，还是星盾提供的观测业务。如果说前面2个业务只是在星链的基础上进行了一些升级，属于小打小闹的范围，那么地球观测业务就不是一个层面的东西了。虽然现今各国都开发出了各类观测卫星，从军用到民用是应有尽有，但是这些卫星大多存在成本、技术以及客观条件上的限制，在现实使用上并不方便。因此，为了躲避敌方侦察卫星的观测，各国都开始针对性的研究敌方侦察卫星的运行轨迹。在敌方侦察卫星过境时，会采取隐蔽措施，进而导致卫星什么也看不见。想要获得准确实时的侦察画面，还是需要使用传统的侦察机或者特制的高速侦察机等手段进行观测。那么这方面呢，星链体系与传统侦察卫星不同，作为一种低轨道卫星系统，虽然星链单颗卫星的观测范围很小，但是由于巨大的卫星数量，按照马斯克之前公布的计划，完整的星链网络将拥有 1.2 万个卫星，未来甚至会拓展至 4.2 万个卫星。其中呢，有4425颗卫星将部署在近地轨道，即地球上方1150到1325公里处；7518颗卫星将部署极低地球轨道，即地球上方335到346公里处。这些卫星能够通过与地面终端、地面基站以及其他星链卫星通讯，实现在地球全方位的信号覆盖。因此，星链具备超强的快速反应能力和覆盖范围，就算是使用低分辨率的观测器材，也能够比肩甚至超越高级军用侦察卫星，同时还拥有和侦察机相当的灵活性以及卫星级别的生存能力。另外呢，经过升级之后的星链卫星有可能会安装合成孔径雷达、光学传感器，能让星链拥有范围性检测地面目标的能力。由于卫星数量巨多，星链卫星能够实现接力跟踪检测，这可以让卫星拥有实时追踪地面目标的能力。而且在新的星盾卫星体系中呢，这些能力还会被进一步加强。如果星盾可以借助卫星技术，从太空中不断的精准监测、描绘某些重要的目标设施，必然能为美军带来极大的优势。事实上，俄乌战争爆发以后呢，星链卫星系统就体现出了军事化的用途。乌军部队依赖星链系统实现了通信，甚至是直接定位俄军目标进行精准打击。因此，俄罗斯已经多次发出警告，甚至明确表示不排除打击参与俄乌战争的西方卫星设施。而更重要的是，星链与美军有着很多合作，例如在2019年，星链从美国空军获得了资助，用于测试星链和美军战机的加密互联网服务。那么说了这么多，未来星盾都有什么样的用途呢？相较于传统军用卫星，星盾的优势不仅仅是上面这些。虽然 SpaceX 的官方并未详细介绍星盾的具体作用，但却说出了星盾的几个优势，即安全、互动性、模块化设计、弹性和拓展能力、快速开发与部署，以及与美国国防部、NASA 等机构完善的合作体系。其中呢，星盾最重要的优势是模块化设计。基于星链 2.0 的平台，不同的星盾卫星拥有着极为相似的外形，能够搭载不同的载荷，以此实现不同的功能。虽然 SpaceX 并未明确指出星盾将会为未来美军提供哪种观测服务，但是基于模块化设计的需求，星盾能够轻易地针对需求来安装不同的侦察模块，比如传统的拍照模块、红外遥测模块、导弹预警模块、天基相控阵雷达、电磁信号侦测模块，甚至是天基武器系统、电子干扰母港等等。一旦美军实现这一体系，不论是舰队和潜艇的动向、弹道导弹的发射，还是地面部队的行动，就算是敌方隐身战机也会被看得一清二楚。至于星盾的互动性，
由于星链 1.5 和未来的星链 2.0 拥有一套激光卫星通讯网络，能够与附近的卫星进行通讯。其中呢 1.5 只能与同高度的卫星进行通讯， 2.0 则是拥有跨轨道通讯能力。根据 SpaceX 公布的示意图，星盾必然也拥有星链 2.0 的跨轨道通讯能力，可以与不同高度的地面站或者卫星进行高速信息传递。高速激光通讯网络再结合多用途模块化设计，使得星盾所安装的不同模块能够以超高的效率，在多层面以多手段同时进行侦查和观测，高效率的收集数据，甚至可以搭载专用的分析模块，以此拥有进行信息整理和分析的能力。这些都是传统侦察卫星无法做到的。当然了，这些载荷对于卫星平台的要求远远超过了星链所使用的民用级的通信载荷，尤其是在能源要求方面，现今的星链 1.0 和 1.5 版本呢都很难满足这种需求。这也是上述大兵推测星盾大概率是基于星链 2.0 所开发的原因。其实上述这些优势算是单独提出来，星盾的优点呢也是极为惊人的。但是星盾的优势是远不止这些，作为马斯克星链系统的一部分，弹性、拓展能力、快速开发以及部署能力才是星盾的最大优势。SpaceX 强大的设计能力足以在短时间内针对任务类型迅速研发出对应的卫星模块，进而实现快速开发和部署，这也符合美国军方的迫切需求。此前，国会老爷一直希望利用商业近地轨道卫星传输遥感系统收集的数据，但是现有的星链卫星网络因其高度专有的技术，根本无法集成到他们希望组建的混合架构中。至于结合了星盾的先进通讯系统，如果想要某一星座进行功能拓展的话，那么仅只需要发射数枚对应卫星，并将其接入卫星网络，就能够拓展星座的功能，或者带来更高的宽带。就算是战争期间有数枚卫星损坏或者被摧毁，也可以短时间内发射卫星作为补充，拥有更高的生存能力，不会像传统的高性能侦察卫星一样被彻底摧毁。当然了，不管是快速部署还是整个星座的弹性，这都十分依赖强大的发射能力，而这正是 SpaceX 公司的优势。可以利用重复使用火箭技术， SpaceX 极大地降低了火箭发射成本。比如星链的发射成本才50万美元，未来说不定会降到20万美元，掌握了非常强大的廉价太空运力，而这种低成本太空运输手段，世界上其他国家都未曾掌握。其实不管是星链还是星盾，都不是什么新鲜的概念，早在上世纪就有人提出了这种构想，比如美国的星球大战计划。不过呢，类似的计划所需的运力相当惊人，没有哪个组织可以承受这样高昂的成本，导致这些计划基本停在了纸面或者破产。现今 SpaceX 公司之所以敢提出计划并且投入运营，正是因为其掌握了低成本的太空运力，这才让这一构想有机会转为现实。总结来说呢，星盾计划应该还是基于星链开发而来的，并且两者必定相互兼容，而这势必会进一步模糊太空军事化准则，引发外太空领域的争端，进而推动世界范围内的太空军备竞赛。